各位，明天10月8号周三下午2点半，香条 Papago 集合于新店捷运站2号出口，采健行加公车方式，一起造访碧潭风景区、碧山公园、文山农场、茶香露营等，傍晚一起吃寻龙鱼美食，欢迎邀约福朋一起操练零问题，等你哦。这在哪里呢？文山农场哎，哦，水哦，绿意盎然哦，好地方，好地方，耶！哇，郁郁葱葱的森林，旁边有一位，我靠，谁在金鸡独立？这是谁呢？我们的 Carrie 耶，真的不错，真的不错，哇！哈，好去面对万重浪，嘿，嘿，嘿，日的绝比天高。献给心爱的他。回头两位，这草皮漂亮吗？不水不？水哈，赞不？哇，真漂亮！爽啊！有赞哦，水哟。树都好粗哦。